一下我的皮肤，好白哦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芝芝的推荐一样非常厉害的好物，非常多的明星都有推荐这一款颜尼斯极净透碳深层代谢黑洞膜。马上呢，来为大家开箱，里头呢有附一个刮勺，大家可以看到。哇，活性炭还有甘醇酸的成分，深层的清洁你的老废角质以及毛孔粉刺啊，还有呢就是皮肤暗沉啊、毛孔粗大的现象呢，都可以呢来做改善。厚厚的把它敷在我的脸上，像是我们的 T 字部位啊，就是会有一些粉刺啊、毛孔粗大的问题呢，要多多的来做加强。T 字部位很容易出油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鼻翼的地方，鼻翼也要加强一下。先敷半张脸实验给大家看，这样子才可以看得出来差别，对不对？好的，那我们15分钟后见喽，等一下来看一下效果如何。哎，看一下这一节是不是变很白，而且感觉皮肤变得比较透亮哎。你觉得瞬间觉得这边比较就是白透亮，然后这里就是暗沉，然后没有光泽感。有敷真的是有差哦。好了，你们看一下，这个都是我的老废角质在我们的黑洞膜里头，好，都刮干净了。那我先去洗一下，洗完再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脸有多亮哦。等会见。大家，我洗完脸回来了，真的是效果非常的厉害。有没有觉得这边脸就是很亮？然后呢，这边就是，清干净。那你的毛孔呢？干净清洁完成之后呢，才有办法好好的做吸收哦。